陈晓和赵丽颖呢最近真的是非常的火，昨天在新闻当中我们就跟大家说到他们拍了新的电视剧《神雕侠侣》，而最近呢他们又接拍了一部新的电影叫做《宫锁沉香》，赶紧去看看吧。电影版《宫锁沉香》在上海电影节首次揭开了神秘的面纱，编剧于正携主演周冬雨、陈晓、赵丽颖等人出席，现场主办方还特别公布了电影《宫锁沉香》的正片片花，该片将于今年七夕节上映。从热播剧《陆贞传奇》中走出来的情侣档陈晓和赵丽颖此番再次合作，不过陈晓却表示这次赵丽颖像是陌生人一样，自己看了都觉得瘆得慌，这又是怎么回事呢？陆贞是非常正的一个角色了，那这次在宫里面演一个有点，听说是有点邪了，就是完全跟沉香相反，他这边是尘埃清纯，我这边就是欲望权力野心。我觉得我还是比较有发言权，合作完陆贞以后，我再跟她演《宫锁沉香》，我面对长相一样的一个女孩，我看起来我感觉像另外一个人。有的时候她看我或者跟我说话的时候，我感觉到瘆得慌。就算是觉得瘆得慌，也掩盖不了两个人在一起时的般配。在这一次上海国际电影节上，两人不惧绯闻，大方牵手亮相，可是引来了一众网友的大力围观，再次呼吁要求两人在一起。那天丽颖穿的是一条长裙，而且她的那个高跟鞋跟特别高，所以我们经常就会顾及到他，会怕他踩到裙子，然后会跌倒，所以要扶着他。看不出来，原来陈晓这么细心体贴，难怪他的粉丝们都称他为男神。对于男神这个称呼，不知道陈晓又是怎么看的呢？当然不是了，因为我觉得男神的这个形象呢真的是太高贵了啊。我觉得我本身呢，因为我也有很多的缺点，我也是一个不是那么完美的一个人，但是呢好就好在感谢于老师他能把这样子的角色去交给我，让我去塑造，